针对不肖厂商在食品添加物起云剂里违反添加塑化剂事件，为杜绝塑化食品流入市面，彰化县11日上午配合行政院卫生署全国同步销毁行动启动销毁仪式，进行首批受污染产品销毁。请开8号以及10号的请卸门，现在就由厂装机将塑化剂的污染食品推入垃圾的储坑。我们彰化县第一波我们的污染食品，现在由储装机已经将它进入推入到垃圾的储坑，也代表我们彰化县的决心杜绝黑心食品。首批销毁产品为金钻生化科技有限公司回收经卫生局封存的50种果汁粉产品，总重量达12公吨。这次大规模的食品销毁行动由彰化县长卓伯源亲临主持，总统马英九、行政院长吴敦义、卫生署长邱文达、环保署长沈世宏等到场监督，共同宣示政府打击塑毒决心。那么至于杜绝黑心，其实呢，食品业应该是良心事业，因为你的产品人家要吃到肚子里面去的，所以业者做好自主管理，一方面呢要这个正派经营，一方面杜绝黑心，最后呢有一项工作就是政府跟业者一起来做的，就是说重建信心，恢复商誉。我们看到消费者现在对食品确实是有信心缺乏的情况，我们透过刚才的努力，政府部门做好源头管理，厂商做好自主管理，然后逐渐的恢复信心，恢复商誉。马总统于会中表达政府高度重视塑化剂污染案件，表达除严查重罚外，更呼吁业者主要自主管理，杜绝黑心正派经营，同时亦表达不怕家丑外扬的决心，来做好相关防治工作。此外，政府与业者应共同努力来重建信心，恢复商誉。这次大规模的黑心食品销毁行动，感谢总统马英九先生南下主持，府院长官以及司法单位到场监督，我们共同的来宣示政府打击违法、保障合法的魄力与决心。终结黑心食品需要业者以及政府共同的努力，政府目前的查缉已经告一段落，后续的重点仍在源头管理。我们呼吁业者应该要负起产品的完全责任，建立自主管理的制度，以重建消费者信心，提供民众一个安心、安全、健康的食品环境，恢复 MIT 食品的国际信誉。终结黑心食品需要业者及政府共同努力，政府目前查缉已告一段落，后续重点仍在于源头管理。彰化县长卓伯源呼吁业者应负起产品完全责任，建立自主管理制度，以重建消费者信心，提供民众一个安全干净的食品环境，恢复 MIT 食品的国际信誉。公益频道陈文硕，西周采访报道。